有些人老是晚上会咳嗽啊，那这样子就影响睡眠，会非常困扰。那有的人呢，一讲话就咳嗽，不说话或者是睡觉的时候就没事。那有的呢是不定时的干咳，那我就身旁就有一些同事，他就会这样偶尔的就咳一下。所以我想请教，除了呼吸道疾病之外，还有哪一种干咳，就是哪一种咳嗽是其他疾病引起，而且比较容易误诊的呢？这个其实这个临床引起咳嗽原因其实挺多的，这也是《黄帝内经》，你看2000多年前就讲过这句话啊，咳嗽不光是肺的问题，他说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啊，就说哇，我们以为就光是肺的问题了，不是，是五脏六腑皆可以使人咳啊，所以古人就很早就认识到这个问题。实际上现代医学呢，有4类咳嗽要特别注意了啊，就是说它的原因呢，往往不单纯是肺的问题啊。比如说第一类就是胃食管反流导致的咳嗽，现在这个病的发病率越来越高了啊，占到慢性咳嗽的10%，甚至高达40%啊。比如说表现什么呢？咳嗽白天为主啊，痰少，呛咳不断，而且有个特点，晚上一休息平躺睡觉的时候咳嗽更厉害，或者是吃完饭之后咳嗽更厉害。那么同时伴有什么呢？喉咙部有这个异物感啊，声音嘶哑，同时伴有胸骨后的烧灼感。你像胸骨后呢，我们知道它一般的这个气管很难有这种烧灼感啊，一般是食道啊。那么同时伴有什么嗳气啊、反酸呐、恶心呐、呕吐，你看都是消化系统症状。所以这就是说，胃食管反流这些液体呢，刺激我们的咽喉啊，这些反流内容物啊，刺激我们的咽喉造成的一种咳嗽反射。所以说呢，它的治的目标一定要调节这个消化系统，调节胃来治咳嗽，这肺的咳嗽，对吧？那么现在医学就是用这个，比如说抑制胃酸的方法啊，促进胃动力啊，用这胃动力啊，一些药物啊来抑制这种反流啊反流，那么咳嗽就会明显减轻。当然呢，这个生活方式改变也非常重要啊，生活方式比如说肥胖的要减重啊，要减重啊，因为越肥胖呢，它这个你的这个食道反流的这个几率越高。再一个，避免过饱啊，比如说特别是晚餐，不要吃太多啊，吃太多之后非常容易反流，刺激到人的这个咽喉啊上呼吸道。再一个，睡前尽量不要吃东西啊，避免睡前进食。再一个，像这个，因为它有泛酸，大量的胃的内容物，胃内容物很重要一部分就是胃酸啊，这个时候你要避免吃这个酸性油腻的食物啊。再一个，避免饮用咖啡类饮料和吸烟啊，像咖啡类饮料呢，也会导致人体啊容易反流，出现胃的蠕动出现异常啊。所以说这些方面要这个避免啊，这是第一类啊，发病率越来越高。第二类呢就是药物性咳嗽，这个药物咳嗽，我记得那会儿在大概你看2000年啊，像个90年代的时候，当时那个降压药降压药逐渐进入中国，就是以前的降压药钙离子拮抗剂啊就用的比较多，后来这个我们叫血管紧张素转换酶抑制剂，像这个典型的是卡托普利进入中国之后呢，当时大家觉得哎呦这个降压药特别好啊，效果好啊，降得快啊，但是后来呢就是没注意到它有个副作用是咳嗽啊，你看有些患者用了之后呢，他这咳嗽特别厉害啊，当时就是检查这儿检查那儿啊，以为是肺的问题，结果后来发现不是啊，原来就是药物的副作用啊。这个血管紧张素这个血管紧张素转换酶抑制剂，它的咳嗽副作用发生率10%到30%啊，所以是比较高的，占慢性咳嗽病因的1%到3%。啊，你像这种呢，它停药就是非常简单，停药之后咳嗽就可以缓解啊，一般要停药4周，咳嗽就可以完全消失。那么这个时候如果还是这个血压高的问题呢，那就是换成另一种药，比如说你可以换成这个血管紧张素受体拮抗剂啊，或者换成其他，比如说利尿剂来降压的都可以的啊。这是这个第二类啊。第三类呢，就是和我们刚才提到变异性哮喘有点相联系，它叫什么？叫变应性咳嗽。变异性咳嗽呢，就是也和过敏有关系，但是呢，它又够不上说诊断哮喘那么严重那个标准，也不是说单纯性的过敏性鼻炎啊，它就是咳嗽。这个表现症状是什么呢？就是刺激性干咳，阵发性的啊，白天夜间都可以发生。再一个外界的诱因啊，什么油烟呐、灰尘呐、像冷空气这个季节包括讲话都可以诱发。表现同时咽喉部有发痒，所以如果通过它这个症状，它不会发展成胸痛、胸闷啊，或者是这个呼吸困难，它不会发展成那样，就是这种慢性咳嗽。
如果你检查它通气功能，哎，通气功能正常，它和这个哮喘不一样，哮喘它通气功能是下降的啊。如果你检查这个痰细胞学呢，查嗜酸性粒细胞呢，有比例不是太高，所以它也不是典型的那种我们讲的咳嗽变异性哮喘。但是呢，如果做皮肤过敏原实验，那么可以出现阳性反应，这说明确实在他身体上发生过敏反应，只是说呢，它相对呢比较轻啊，部位比较局限啊。那么这个情况呢，就是说一般的用抗过敏的方法是有一定效果的啊，但是我们观察到呢，不是太理想啊。相反呢，中医一般从什么调节少阳角度啊，可以调理少阳，用一些柴胡汤类的中药啊，对这些变应性咳嗽效果还是非常理想的啊。这是第3类。那么第4类呢，就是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啊，有的叫的什么呢？和鼻后滴综合征，这是老的名字了啊，现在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什么表现呢？主要是什么？慢性鼻炎引起的，长期的这种，比如说这个鼻炎，过敏性鼻炎也好，或者慢性鼻炎也好，它引起这个内容物啊，你这个鼻腔分泌物它没有引流到体外来，它是通过后边倒流，然后刺激到咽喉导致的慢性咳嗽。所以说它的根儿呢还是在鼻腔这块儿，是不是？它不是在咽喉，也不是在这个气管和支气管和肺，它是在这个鼻腔。如果我们把鼻腔的这种给它控制住，就可以达到这种控制它的目的了。这种咳嗽典型表现呢，它除了咳嗽咳痰外，还有鼻塞分泌物比较多经常是什么呢？清嗓子啊。再一个咽后壁，你如果做这个喉镜你看一下咽后壁很多粘液。再一个，甚至观察到咽后壁这个后滴现象，就是你发现的很多这个分泌物呢，它没有通过这个鼻腔到体外，它是这个落到这个咽喉了。同时呢，如果有过敏性鼻炎，会出现一些过敏性鼻炎的一些症候所以说呢，这个也是要治鼻子来治咳嗽所以真的是，如果出现咳嗽，它确实是因为身体的每一个地方它是不太一样的，所以还是要比较确认一下。因为我们现在有一个观众就提出这个问题，他叫 Chu， 他说想请教刘教授，我经常清晨咳嗽，早上粘痰，就是痰是粘稠的，每次进入熟睡都会窒息，这是不是经常咳嗽导致的呢？我觉得这应该是蛮普遍的现象，对不对？是，所以说他这个要查一查是普通咳嗽呢，还有没有过敏因素呢？特别是这个迁延时间比较长的再一个有没有这种我们讲的鼻部疾病或者胃食管反流这些现象。因为有些呢，这个我们讲这个分科因为现在消化科的不太管这个呼吸科的事，呼吸科不太管消化科的事儿，所以说呢，如果是就看了呼吸的这个专家，他觉得他对消化系统不是太熟，他就觉得哎呀你这个。我觉得就给你按呼吸治治来治去可能效果不是太好，所以你要考虑有没有其他因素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炎非独肺炎。是，还是提醒观众，您还是去查一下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导致您咳嗽，才会有这种呼吸不顺畅的问题尽量把它给调理好。那我们接下来还是继续跟刘教授讨论这个问题，我想大家都很想知道，就是有没有一招止咳的绝妙好招呢？可以分享我们防止在公众场合尴尬的咳不停。你像这个如果是公众场合出现这种比如普通感冒的咳嗽，它也是比较这个让人这个紧张的大家特别是出现这个新冠流行因为我们看到片头这个报道呢还不让人太轻松因为很多国家又出现变种了出现 Delta 这个 Plus 这种，所以说呢大家还是要小心。第一点呢还是我们这个穴位穴位呢，你像这个刚才我们提到任脉有个穴位叫玄机穴，实际上挨着玄机穴的就是叫天突穴，它是任脉上的第22号穴位这个穴位有什么好处呢？直接在咽喉的前面咽喉的前面。你像这个呢，一般的临床上，如果新学针灸的学生，我们一般不太主张让他扎你先按摩就可以了，因为这个需要个技巧。但是我们普通人呢，就给他按摩就特别好。一般的你轻轻的点按，因为我们上面这里有一个凹陷的地方，对不对？给他点揉，揉的时候呢，一般的你可以这个顺时针然后每次呢揉大概100次这个时候呢，你就感觉特别是对咽喉的痒疼痛这种缓解是比较快的。同时呢，要多喝水多喝水这是第一个，这个天突穴天突穴。
那么第二个就是刚才我们提到鱼际穴啊，鱼际穴特别适合什么呢？比如说咳嗽伴有咽喉疼痛的啊，因为这个讲呢，肺啊开窍于鼻，同时呢这个咽喉呢也是肺经走行的地方。那么这个时候如果疼痛，为什么我们选鱼际呢？鱼际刚才我们提到它叫营火穴啊，是五腧穴中的第二个穴位，它可以清肺热。因为很多痛呢，中医认为啊，诸痛痒疮啊和热是有关系的。这个时候就是说，鱼际又可以止咳，又可以止咽喉疼痛啊，就效果非常好啊，非常这个大家按一按。哎，如果有些人说我这个没有痛，只是咽喉痒，一痒就咳嗽，这个时候列缺穴就非常好了啊。列缺呢，就是我们讲也以前提过的，就是它在肺经上的络穴。这个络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联络的络啊。这个络穴就是说它可以沟通表里啊，因为肺经的阳经就是大肠经相表里啊，肺经呢是阴经。那么所以说列缺穴呢又有可以驱邪的作用，又可以调节内在脏腑，所以列缺能够止咳，又可以治疗这个咽喉比较瘙痒的情况，就是有些人一痒就咳嗽啊，这个列缺穴就比较好。因为这个痒呢，中医认为很多是什么风邪有关系，就是说外在的风邪，所以列缺穴又可以驱风，又可以宣肺来止咳啊，这是三个穴位啊，三个穴位。当然还有食疗，等会儿我们讲一下食疗啊。您现在就可以跟我们讲一下食疗。我想刚才这三个穴位其实都很容易找嘛，哈，就是平常啊，你可能就是可以随时按到。好，那食疗的部分，先请刘教授给我们推荐一下。食疗呢，当然就是说大家得自己准备一些食材啊，比如说第一款呢就是这种冰糖芝麻啊，一般呢就芝麻呢，我们讲它有润的作用啊，润肺。你可以用芝麻粉，或者用一些如果没有手边没有芝麻粉呢，没有芝麻这种现成的呢，用这个芝麻糊也可以凑合啊，加冰糖啊，加冰糖。冰糖呢就是一般的它可以怎么样清肺热啊，润肺。将这些食材弄在一起呢，就热水一冲就可以了啊。给它这个饮用啊。那么当然你也可以把这个吃掉，因为它这本身就是食物啊，能够起到快速的止咳作用。但是它有适应症啊，这个适应症是什么？干咳啊，特别是有些地区秋季啊，干咳特别多啊，没有痰啊，痰非常少啊，特别是讲话多的时候咳嗽重，这个时候什么用这款来喝一喝就比较好。当然呢，这个是食材的效力啊，当然它是有一定限度的啊。那么下面这款呢，我们就是另一个食材，就是什么？如果你没有这个现成的芝麻，但是你家里有没有香油啊？有芝麻油也可以的，用一个鸡蛋啊，一个新鲜的鸡蛋，加上芝麻油，然后呢，这个鸡蛋呢，我们讲打之后用这个开水一冲，加上芝麻油搅拌，搅拌之后呢，哎，待温度稍微合适了，不要太烫啊。我们开始用100度的水冲，但是放的稍微凉一点之后，比较温和之后再加蜂蜜，哎，少量蜂蜜，不要太多啊。这样睡前服用呢，对这个干咳呀也是不错的，特别是慢性咽炎，比如说有朋友有慢性咽炎，那么这个季节又处于有一些外在激发因素造成咳嗽啊，这个就比较好啊，这个就比较好，这是第二款了。那么第三款呢，就是我们用橘子啊，这个橘子啊，在传统其实就是陈皮的来源。你像我们临床上，像这个我们讲的二陈汤啊，什么这个六君子汤啊，里头都有陈皮啊。陈皮呢可以止咳，可以化痰啊，可以行气。那么陈皮从哪儿来？就是从橘子。当然，地道的主要是广东新会的陈皮比较好啊，非常清香的啊，干燥了之后非常清香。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用这里呢，当然不是用陈皮了，我们就用新鲜橘子就可以了啊，作为食材又可以作为药物啊。一般用一个新鲜橘子给它，哎，将橘子固定住，你可以放在火上烤，比如说你家里有这个烤圆串的炉子，那非常好了啊，那就放上去烤就行了啊。如果没有呢，有些这个比如说空气炸锅啊，我现在空气炸锅比较流行嘛，用空气炸锅也行，因为它是给它干的弄啊，给它一般不会糊掉啊。如果火呢，你要看这个火候啊，你要观察这个火候，不能给它烤糊掉。烤到什么程度呢？一般的你是有点，其实就是相当于烤熟了，颜色稍微变一点就可以了啊。然后呢，关了火，把这个皮啊剥掉啊。当然皮呢，其实中药呢真正用的是皮啊。当然这里给大家还是鼓励吃这个肉啊，皮是不太好吃的啊。皮是煎汤，你说喝中药是可以，说直接吃皮呢是有点困难啊。这里让你吃的是果肉
哎，因为什么呢？通过烤之后，这个皮子的有些成分啊，因为它内在可以很多这个一烤之后，很多这个有效成分渗入到果肉里头去的，那么这个时候就可以起到这个止咳作用啊。这烤橘子啊，一般特别适合什么呢？比如感冒后的啊，感冒后咳嗽，或者上呼吸道啊，慢性上呼吸道这种感染造成的咳嗽，哎，特别适合小朋友啊。这个我也介绍给一些这个家长朋友，因为他这个有时候就医也不方便，再一个呢，有些小孩子他也不愿意扎针，也不愿意喝中药，哎，你就吃这个，烤个橘子，哎，小朋友的这个咳嗽呢就得到很好的控制啊。烤橘子确实是一个很有趣的方法，而且我突然想到，因为橘子好像在秋冬季节是比较盛产的哦，所以在这个季节盛产又可以用来止咳，这真的是一个真的天然界的给我们的礼物哦。